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箴言爱国61:74。元神纳塔全宝箱加火神童加全任务加桃侠加全成就加探索度100%加传送点一条龙全收集路线。我们现在来到龙绝坡下方这个传送点，然后传染兽而在我的船往西北方向，可能地出左上方往前飞，所以离月是一切财富沉淀的地方，所以我们来做一下之前没有做的这个挑战。打这开启草摇这一门，自己变一下这个狐狸，摇草摇这一对准狐狸啊，朝西方的这里往前勾，可以左转，这一落地之后再勾，好，这一踢过来，开启这个宝箱，摇在这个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在前方这个坡上，这里有一个镇守宝箱，这里我们勾过来，哎，这一过来清下怪，清完怪拿宝箱，我们再往西南方向，不是地图左下方，这里沿着这个山路往前走，好，这一走上来。然后右转往西方掉左边，那喜欢这个地面上有几个老鼠洞，所以我们要砸在这个小龙啊，这里跟着这个小龙需要分别在三个洞里调查一下，这里等一下它会挖出一个闪光点，来调查，然后我们再下一出这个老鼠洞这里等它，咬是最后一出，啊，好，这里调查完之后，我出现这个闪光点，咬过下剧情。对话完之后，所以跟着这个小龙，所以我们要播下这个种子，好，好，然后这里继续对话，然后我们这里要注入这个染素，好，做完之后我们改一下作为这些蜜虫，加 IF 就可以了，好，然后这边我们需要清怪，好，这里对话完之后，那这个任务第二天还会继续刷新啊，所以放后面再拿，然后我们再往西方向地图左边往前走，好，在左前方可以看到有一个哨塔，我朝这个哨塔这里跑过来，然后这里需要把所有怪给它清一下，有的包括旁边这个鸡啊，好，这里清完怪之后，这里我们过来开启这个珍贵宝箱，快埋进土里，然后东北方向穿地水右上方右好像在这里有个符文门，这里来吸下这个狐狸，好，然后这里我们要爬来这个梯子也跳一下，好，然后上海位置有一个精致宝箱，好，然后这里我们要朝着这个空中这里勾一下，勾一下，然后再勾到这个哨塔顶部，在这里有一个火神通，然后捡起来之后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这里勾两下，然后朝下方看啊，在下方这里有一个镇守，来凶王怪门脑宝箱，快埋进土里等查找出啊，然后我们打一下地图回到这个传送点，这里回去了之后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好，这里往前走，
所以我们来到最前边的这个石墙的位置，在这个石墙这里是有一个圆孔啊。哎，所以我们爬上去，然后这个圆孔位置，然后这里我们需要调整一下这个角度啊，调整一下，把这个图案跟远处的这个大石块拼接在一起。哦，这个是这一边，大概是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好，这里图上这里图案对上之后啊，我们先转向北方向地图上方，飞到另一个石墙这个圆孔的位置。好，这边也是一样啊，这次我们往东方向地图右边这里拼一下，拼一下右边这个图案。好，这里拼完了之后啊，我们再朝着东方拼完之后，我们再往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好，它就会在这里解锁这个精致宝箱。然后我们再往卡的东南方向地图右下方，这里我们跑过去开一下这个副本。好，这里我们开启这个副本，看完副本之后啊，然后这里我们要换一下这个角色啊，这里换出我们这个卡奇娜。如果你这里没有卡奇娜，你就跑到这个山坡上啊，这个位置在这里有地龙。好，这里就直接是卡奇娜，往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这里我们要爬在这个石柱，还知道呢，这里往上爬。那如果你没有角色，用原始角色直接爬也是可以的，就是比较慢一点。在这个石柱上面，这里有一个火神通，那捡起之后东北方向一腿右上方，这里继续往上爬，跑这个悬崖上。好，爬上来之后再前往这个树的位置，在这树下这里有一个火神通，那这里走过来捡到，然后捡到这个火神通之后，我们再转向东南方向地图右下方往前走，在这里有一个地灵龛，开启这个地灵龛之后啊，我们再转向东南方向地图右下方这边往前走。好，在桥上这里有一个石柱，在这个石柱旁边这里有一个镇守宝箱，青王怪来开启这个宝箱，移珠，然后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舔球，这里往前走，这里在远处可以隐约看到有一个发光点。在前方这里是一个原种的营地。好，所以我们过来青虾怪青王怪来拿宝箱，偶遇者，然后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自己往前走，得爬到前方这个坡，然后继续往前。好，这里爬上来，在这里又是一个镇守哦，然后青王怪来拿宝箱，护虚此起，然后这里我们开下悬崖边的这个传送点，开启之后我们再朝着北方向地图上方这里往先飞，然后开下我们这个小路啊，在这小路这里有一个镇守宝箱啊，这一下来青虾怪哟，青王怪来拿宝箱，移珠旗，然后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舔球往前走。喂，这里我们来到前方这个骸骨的位置，好，在这里有个木质楼梯，在左边这里上来。好，在这个小怪旁边这里有一个死盒子被处决。好，然后我们再然后这个骸骨的位置，在这个肋骨上方有一个这个火神通。好，捡血之后，在这个骸骨底下，这里有一个死盒子。那捡起这个死盒之后啊，我们再转向这个南方向地图下方往前走。好，这里我们朝着左前方这个坡往前，自己绕过去。
跑绕过来，在前方这里有个马车，这个马车里面这里也有一个死河。好，捡起了之后，我们再朝着南方向，地图下方这里沿着小路一路往前走，好，在我们远处这里可以看到有个破旧的房子，好，这是个房子，这里有一个地笼是吗？那好吧，我们这里来主角得附着一下，然后按下移爬上这个伞，这是山顶上，这里有一个火神通，好，这里爬上来剪刀，剪到这一个火神通之后，我们在这里转向，就先切这个人形态，转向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这里直接往前飞。好，在下方这里可以看到有个坑了，在这坑的中间这里也有一个地笼，把这里附着一下，然后旁边这里有个方块啊，这个方块的话要一个要打六个啊，它都是我们这个坑的这个周围啊，这里绕一圈。好，这里要遁地模式攻击啊，先遁地然后攻击，好，然后这里逆时针方向这里打下这个方块，这有些在坑里面啊，大家看仔细一点，这里绕一圈，好，就可以完成这个解谜。好，这一过来开启这个宝箱，然后南方向地图下方，在前方这里有个蓝色感叹号，这里我们先绕过去啊，这个任务我们先不要捡，先不要捡，直接绕上前方这个坡，直接绕上来。好，下来之后我们转向东南方向地图的右下方，在前方这里有一个坑，这坑的位置这里有一个镇守青王怪奶牛宝箱散落的财物，我们再回去这里去接下任务。来跟这个悬崖边这个 NPC 跟他对话，对话完之后我们再挑这个坑底下跳下来，来过下剧情。这里对话完之后啊，我们转向北方向对图上方，这是有个符文这里附着。好，然后这里我们遁地啊，朝东南方向地图右下方，先来到前方这一个石头背后，这里绕过去，在这里有一个直接开启的华丽宝箱。好，然后我们再回头这里击碎一下这个大石块。好，击碎完之后啊，这墙面可以看到有一个回声啊。好，这里我们朝西方的地图左边这里爬下墙来调查一下这个回声。好，调查完之后啊，然后是西北方向对我左上方这里继续绕着墙走往右边走，然后下一处这个回声这里也调查。好，然后接着我们继续往东方向对水右边这里继续往前这里绕过来来调查。好，然后这里我们再回去跟这个 NPC 对话。对话完之后，这里我们调查这个闪光点。好，把我们刚才捡的这几个石头放上去。好，对话完之后，然后这个任务就完成了。